常年于户外的铁制品，在经年累月的风吹雨打之下，很容易生锈。利用红牌的红单漆、调和漆双层防锈加以防护，才不会生锈剥落，又可以延长金属制品的寿命哦。要准备的工具有毛刷、滚筒、砂子、刮刀、铁锤、钢丝刷、帽子、手套、干抹布。刷除铁锈，用刮刀。